你就是一个球盲，你也就敢骂骂中国足球，你敢骂别人吗？你有病。今天我们继续聊聊国足。虽然我是球盲，但是在没有评球等级资格考试之前，我还是可以说一说的。你不是欺负老实人吗？我是真没有想到冯巩之战还会有后续，毕竟都是一边倒的吐槽国足心服口不服的精神，国足真的是脚臭嘴硬玻璃心。某个球评人也是不停的语言攻击。我们先说说男足代表，男足方绝对不能绕过球评人董路，在与巩汉林第一轮交锋并不服气，直接抨击巩汉林是球盲，说不热爱足球，有一种不爱就被伤害的道理，还言道巩汉林傻了吧唧的，不热爱就滚蛋，虽然不是人话，但爱说坏话。这一部分视频言论极为激进哈，他又发了一条含蓄一些的，很显然卖乖了，老实了，他怂了，但是仍然有他自身的问题。这里我想说的是，难道足球受众群体真的是只有具有专业知识的人吗？我要去看看电影，那是不是还要搞懂电影的制作流程呢？作为大众喜闻乐见的运动，说两句话就要玻璃心，球盲如何，专家又如何，你们的职业薪酬有口饭吃不都是你口中的普通百姓或者是球盲的收视率和上座率换来的吗？当然主角冯潇霆也没闲着，签字长文进行表态，诚意满满啊。不管怎么样，看着卷面还是很用心的，但网友很简单的总结了他的几点，也是饶有趣味。还没等到对方辩友站出来，人民日报就进行了点评，冯潇霆们不能太玻璃心，十个字字字诛心，正好与我第一个视频主题不谋而合，感谢官方认定。之后九号大帝李毅也出来主持公道，简单粗暴的概括就是都输成那样了还有脸狡辩，这让我想起了姚明早年的采访。我不记得说这个，我经常上网我也看这消息，哎呀确实不太好看啊，确实听着很难听啊，但是想想你打成这样，你信你打成这样，不信别人说，是不是？你要转变这个唯一的办法就是说把比赛打好。巨星和球员的差距就是这么出来的。男足方阵容已经很精彩了，结果突然窜出个杨成说道，中国足球确实常给国人添堵，但巩汉林的小品也没冲出亚洲推出国际化。青青你说的是人话吗？我心里真的是一万个草泥马崩过，你想红想疯了，不要命了吗？这是，我感觉反击他真的会拉低我的智商。小品不仅是形体表演，它的内核是语言类节目，语言类这三个字你明白吧？中国式幽默翻译成外文那就完全是两码事了，就好像是外语歌曲不能直译翻译成中文是一个道理啊。中超的人不会都是这个智商吧，放过中国足球吧。之后就是娱乐圈方，刚刚也提到人民日报都出面的，还有李毅大帝都已经很说明问题了，冯巩大战怎么能缺得了冯巩呢？一番小段子把海参都涮了一遍，可还行，真的很解气哟。男足爱吃海参，看上去浑身是刺儿，其实挺软的。哎呦我的妈！当然巩汉林先生也说要说说自己手里足球的渊源，我们也拭目以待。再晚些时候李家航也发表了言论，总体上很客观，不希望大家引战或者偏激，这很好，需要这种理智的声音。如果董路和冯潇霆有这种情商，也不至于发展到如此地步吧。总体上来说，男足真的是任重而道远，压力确实很大，人言可畏是一方面，另一方面是自己确实不够争气。而且针对男足来讲，外行指责内行已经不是什么新鲜事了，况且巩汉林是举例，人说了演员天生片酬还逃税，怎么也没看到跟哪个演员蹦出来呢？啊，这个当然邓伦不算哈。真的，当你发现男足本来是体育新闻，居然出现在娱乐新闻的频道上，就能感到事件的可悲了。当然冯潇霆又有回复，简单概括就是足球人不是不能接受批评，是希望外界可以理智和科学的批评。那我也提一句哈，我们可以理智科学的批评，但我也希望你能理智科学的进球。真的，我们要求真不高，这过分吗？不过分吧。你再说一遍。这也太过分了。还有最后一点小倡议，国足如果不能自上而下的进行彻底改变，那自然会遭受自下而上的质疑甚至谩骂，是否可以考虑压低球员薪资，省出来钱投入学校中去？其实还是有很多有天赋的球员的，他们缺的是渠道和机会。